我有三位语文老师，特别想感谢他们，罗老师、赵老师、尹老师。这三位老师呢，当时对我们的教学方式就是大声的朗诵课文，就像今天的朗读者一样。因为这三位老师教会了我呢，就是有感情的去表达，这个其实是让每个人能够受益终生的。所以我觉得一位好的老师呢，不仅仅是传授知识，更重要的是教会你特别棒的学习方法，就像刚才的李栋老师一样，而且在这种学习方法中呢，又对整个一个领域产生浓厚的兴趣。所以在此呢，也想祝我三位语文老师永远健康，谢谢。谢谢冷栋老师。来了，首先要感谢的两位老师就是我的爸爸妈妈，因为人都说父母是一个孩子人生中的第一位老师，所以非常感谢你们，因为从你们身上真的别光感谢，你站着鞠一躬啊。我要不然我磕个头吧。磕头了算了，我没带红包。对，特别感谢爸爸和妈妈教我做人的道理。在小学的时候是第一次接触英文的一个老师，他是课外班的一个老师，张老师。首先是因为我觉得老师很漂亮，在那个时候小小的我看张老师，我记得他长得特别像赵雅芝。对，我们全班同学都觉得哇，张老师特别美。你太幸运了，我他的一个英文老师长得特别像于洋。哎，所以你英文没学好是吗？对，我对，所以我英文一点都不会。就老师很优雅很美，他也很会教小朋友们怎么去喜欢热爱英文，但是后来也是一直没有机会再见到他。如果老师看到这个节目，我想跟你说一声，张老师，我非常想念你。嗯，